望着天空紛紛細雨時，又懷念幸福的往事。遙遠的他跟我又再次夢裏轉身分開說不易，寂寞的風怎麼去證明？問誰又令我感慨不停？望向這計燈跟我細數分清，無人牽手一生去打拼。怎能放低？沒有他心裏冷清，仲有搞的將傷心裏落這聲。因何捨棄？那天彼此曾約定，用這一生怨婦與那風吹不變。